应儿子将义大利梁朝伟带回家。妈妈吓到说，我是你转世老爸预告，图东号201804.15。喜剧电影《我是你转世老爸》描述著迷于哲学和轮回说的男主角，因年幼失去父爱，渴望再次与爸爸相遇。某天，一位法国智者指点，爸爸转世投胎在一位叫马里欧的人身上，并且会出现在意大利著名景点罗马竞技场附近。半信半疑的他徘徊多日后，果真出现一位名叫马里欧的男子，两人迅速变成朋友。不过一心护住儿子的富婆妈妈直觉莫名其妙出现的转世老爸是个骗子，担心他们话术将儿子财产偷走，孰料眼前这位风度翩翩、视觉年龄小他至少20岁的男子，竟然脱口而出前夫最爱呼唤他的小名“兔宝宝”，富婆晚娘脸一秒变少女，令他辗转难眠，更拒绝和现任丈夫黑修。意大利梁朝伟、艾丽欧杰曼诺又演出让人会心一笑。图东号201804.15。饰演片中灵魂人物马里欧的演员，为欧洲知名男星艾利欧杰曼诺 Elio Germano 素有意大利梁朝伟之称，曾获得3座意大利金像奖最佳男主角。他在片中将人性诙谐乐观的一面呈现出来，时而耍痞，时而真情流露，演出让人会心一笑，心有戚戚焉。